悬疑问答。师傅好。喂，你好。感恩菩萨，感恩师傅，弟子给师傅请安。弟子先帮同修问几个问题，请师傅慈悲开示。现在有许多佛友做酵素汁，就是把有些蔬菜水果加水放在容器里发酵后变成像饮料一样酸酸甜甜的，同修吃过觉得像葡萄酒，有些酒精味，请问师父这些酵素我们学佛吃素了可以吃吗？首先要看看它的成分，如果已经有酒精味的就不能吃了。嗯，你只要吃得出酒的味道你就不能吃了呀、嗯、你比方说你酒娘对不对啊？嗯，甜酒娘，你如果已经完全是酒的味道你就不能吃了。比方说你在那个园子里面放一点点，吃不出酒的味道，那么你放一点点人家说还过得去。你如果单单吃酒娘里面都是酒，我就问你一句话，酒娘吃了人家人会不会醉的？小时候小孩子很多人吃酒娘吃到后来醉醺醺的啦。嗯，听得懂吧？酒嘛就是米做出来的呀。嗯，好了，发酵它改变物质的整个改变它的质量呀，本质改变了、嗯、好吗？嗯，好的，感恩师父。你不能说我吃杯米酒都是酒啊，它当然是米做的了。你说你吃杯酒，你这不是米做的吗？你喝呀，不一样了呀，明白了吗？嗯，明白。感恩师父。嗯。